我坐月子27天，婆婆从我旧的鸡场一共提走了500只鸡，她宣称所有的鸡都给我熬成鸡汤喝了。但是出月子那天，我瘦了20斤。亲爱的朋友，你有没有过这样的时刻，偶然翻开一本旧书，指尖触到泛黄的纸页，突然就想起某个午后，阳光透过窗棂洒在书籍上，连灰尘都在光束里慢慢飘。那时的时光好像特别慢，慢到能把书中的每一句话都嚼出味道。欢迎来到时光书房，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那我们故事开始。满月宴的喧闹中，我抱着刚满月的女儿朵朵，坐在稍显安静的角落。舅舅端着一杯热水走过来，递在我手中。璇璇，舅舅的声音带着关切，脸色还是不大好，得多吃点补补。我勉强笑了笑，怀里的朵朵很轻，但我抱着她，手臂依然有些发酸。确实，整个人都透着一种虚弱的疲惫。舅妈也走了过来，她看了看舅舅，又看了看我，眉头微微蹙着，嘴唇动了动，像是有什么话堵在喉咙里。终于，她没看舅舅的眼睛，压低声音直接问我：璇璇，你舅舅给你预备的那500只鸡，你都吃到哪里去了？怎么人反倒瘦脱了形？她的目光落在我明显宽大了的衣服上，那里裹着比生产前单薄许多的身体。我下意识摸了摸自己的脸颊，颧骨比以前突出很多。我知道自己瘦了，上秤一看，足足轻了20斤。但婆婆张焕梅一直说，喂母乳就是这样，孩子吸走了营养，瘦得快是正常的。她语气笃定，我也就没深想，毕竟第一次当妈妈，很多事都不懂。但是500只鸡这个词像块冰，猛地砸进我混沌的意识里。我坐月子这1个月，别说500只鸡，我连一块完整的鸡肉都没吃到过。舅妈，我听见自己的声音有些发干。什么500只鸡？我的确每顿都喝鸡汤，但都是鸡汤泡馒头、下面条和泡饭。婆婆说鸡肉吃了热气，不下奶，我一块肉也没吃过啊。舅舅爱轻松端着水杯的手停在了半空，脸上的温和瞬间凝固。舅妈屈雅丽的眼睛一下子睁大了，满是惊愕。没吃过。舅舅的声音沉了下去，没吃过鸡肉。那些鸡呢？我给了你婆婆提货卡的。记忆被猛地拽回1个月前，我刚生下朵朵，虚弱地躺在医院的病床上。舅舅风尘仆仆地赶来，粗糙的大手小心地碰了碰朵朵的小脸，然后郑重地对我和守在旁边的婆婆张焕梅说：璇璇，月子里头身体最要紧，就肠里的鸡，你敞开吃，管够，吃多少都行。她还当场拿出一张硬质的卡片递给婆婆：张大姐，这是提货卡，拿着这个去我的鸡场，一次最多能提12只，不够再去拿。婆婆当时笑得眼睛都眯成缝，连连保证：哎呀，亲家舅舅你放心，我一定把璇璇照顾得白白胖胖的，这鸡啊，肯定顿顿都给她安排上。后来回了家，我每天的伙食的确离不开鸡汤。婆婆端上来的永远是飘着零星油花的清汤，泡着米饭，或者煮点寡淡的面条。汤里别说鸡肉块，连点像样的肉丝都很少见。她总是一边把汤碗推给我，一边絮叨：熬过汤的鸡肉啊，精华都在汤里，肉本身柴得很，没营养了，吃了反而不好消化，热气，对奶水也不好，你多喝汤，营养都在汤里呢。我信了，虽然总觉得饿得快，身体也没力气，但想着为了孩子，喝汤也凑合。婆婆那张总是堆满笑容的脸，此刻在我脑海里变得有些模糊不清。舅舅，我抬起头，声音比刚才更清晰了些。
那张提货卡，婆婆用了多少次？舅舅和舅妈对视一眼，舅妈的脸色更难看了。舅舅放下水杯，表情严肃的吓人。这样，璇璇，明早就跟舅舅去机场，咱们查监控。第二天一早，把孩子暂时托给一位信得过的邻居，我就跟着舅舅舅妈直奔机场的监控室。空气里弥漫着消毒水和饲料混合的味道，让人有点透不过气。机场的负责人老刘显然已经听舅舅说了什么，脸色也不好看，沉默地调出了过去1个月的监控录影，时间锁定在提货窗口，荧幕上的日期开始快速回滚。第一天，婆婆张焕梅熟悉的身影出现在提货窗口，她递上提货卡，笑容满面的和工作人员说着什么。很快，12只绑好脚的活鸡被递了出来，她利索地把鸡塞进带来的几个大编织袋里，扛起来走了。第二天清晨，她又来了，同样的笑容，同样的流程，提走12只鸡。当天傍晚，她居然又来了，再次提走12只鸡。第3天、第4天，荧幕上的时间飞快跳动，但那个身影像设定好的闹钟，雷打不动地出现。清晨一次，傍晚一次，每一次不多不少，正好提走12只鸡，提货卡单次最大限额。婆婆脸上那种带着点理所当然和隐约急切的神情，透过冰冷的监控画面清晰地传递出来。一天24只鸡，我的心跳随着荧幕上的日期跳动，一点点沉下去。整整21天，监控录影清晰地记录了他来来回回的身影。舅舅在旁边，脸色铁青，手指关节捏得发白。舅妈捂着嘴，双眼瞪大。直到最后一天，荧幕上，婆婆像往常一样把提货卡递过去，工作人员操作了一下，抬头对她说了句什么，婆婆脸上的笑容立刻消失了，声音似乎也拔高了。隔着听不见声音的荧幕，都能看到她激动地比划着，身体前倾，显然是在争吵。工作人员摇着头，最后只递给她8只鸡。她一把夺过那8只鸡，狠狠地剜了工作人员一眼，嘴里似乎还在咒骂着什么，气冲冲地走了。21天，舅舅的声音像从牙缝里挤出来，早晚各一次，一天24只，最后一天限额只剩8只，他提走了8只，总共。他停顿了一下，每一个字都像重锤砸下。500只整。监控室里一片死寂，只有机器运转的低鸣。舅妈屈雅丽猛地抓住我的胳膊，她的手指冰凉，声音带着难以置信的颤抖。璇璇，你婆婆她到底对你好不好啊？她的眼睛里充满了心疼和困惑。你这孩子，是不是受了委屈都自己憋着，跟我们报喜不报忧呢？我看着舅妈焦虑的眼睛，看着舅舅愤怒又痛心的表情，鼻尖猛地一酸，喉咙像是被什么堵住了。我没有爸妈，是舅舅和舅妈把我拉扯大的。从我上大学开始，舅妈身体一直不好，常年需要住院，舅舅把大部分精力都用来照顾她。这个机场，他们早就交给了老刘这些老员工打理，平时很少过问具体事务。他们也是直到今天，才第一次亲眼看到婆婆这1个月来的所作所为。500只鸡，一个庞大的、冰冷的数字，它像一把钥匙，猛地捅开了记忆的闸门。月子里的点点滴滴，婆婆那张在丈夫电话里，在邻居面前永远谦卑、热情、无微不至的脸，和那些只有我们2人独处时才流露出的不耐烦，那些刻薄的言语，那些为我好实则充满控制的说辞，潮水般涌了上来。每一个画面都带着新的、刺眼的注解。我站在冰冷的监控荧幕前，胃里翻搅着，身体微微发抖。监控室冰冷的空气似乎凝固了，
舅妈的问题像针一样扎在我心上，她到底对你好不好啊？到底好不好？刚和杨建结婚那会儿，我就听说过婆婆张焕梅的名声。她是杨建老家10里8乡有名的大善人，谁家有事，她总是第一个冲上去帮忙。村头村尾提起她，没有不竖大拇指夸她热情、心肠好的。逢年过节回老家，我也确实感受到她那种扑面而来的热情，嘘寒问暖，忙前忙后。但那时我们接触不多，我和杨建在城里工作生活，公婆在乡下，彼此相安无事，关系客气而疏远。一切的转捩点在杨建被公司紧急外派去非洲参与一个为期3年的基建专案。他刚走1个月，我就发现自己怀孕了。这个消息让我又喜又忧，喜的是新生命的到来，忧的是杨建远在万里之外，归期漫长。我犹豫了很久，最终决定留下这个孩子，毕竟是我的骨肉。婆婆得知消息后，二话不说，立刻收拾行李从乡下搬进了我们在城里的房子，说要好好照顾我和未来的孙子孙女。她搬来的头几个月，我们相处的确实挺愉快。她手脚麻利，尤其烧得一手好菜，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做好吃的，红烧排骨的酱香，清蒸鱼的鲜嫩，各种时令小炒的清爽，餐桌上总是热气腾腾。她不仅对我好，跟左邻右舍也迅速打得火热。楼上楼下的邻居，尤其是那些独居的老人，都认识她，喜欢她。她每次回乡下再上来，手里总不会空着，不是拎着几把翠绿的青菜，就是带着一兜子还沾着泥土的红薯，分给楼里的大爷大妈们。大家都夸我福气好，摊上这么个好婆婆。业主群里甚至有人半开玩笑地称她为活体好婆婆教科书。我当然也没有亏待她。杨建每月从非洲寄回来2万块钱，我拿出5000直接给婆婆当伙食费和辛苦费，她总是推辞几下，然后高高兴兴地收下。变化发生在我怀孕8个月的时候，一次产检，医生说我有了早产的迹象，必须卧床保胎。这个消息让我很焦虑，婆婆当时就坐在诊室外面等我。听完医生的诊断，她一脸忧心忡忡地劝我，璇璇，身体要紧啊，工作的事先放放吧，你这样天天提心吊胆，对孩子也不好。她的话句句在理，语气充满关切。我权衡再三，听从了她的建议，向公司递交了辞呈，彻底在家休养。然而，就是从辞职那天起，婆婆的态度发生了一种微妙又确凿的改变。餐桌上那些令人胃口大开的花样菜式渐渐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顿顿的清粥，煮得软烂的挂面，水煮青菜，偶尔一点寡淡的蒸蛋。肉菜变得罕见。我问过一次，婆婆立刻搬出医生的话，大夫不是说了吗？你得控制体重了，孩子太大不好生，吃清淡点好，对你对孩子都好。她语气自然，带着一种我是为你好的笃定。想到医生确实提过控制体重，我虽然隐隐觉得饭菜寡淡的难以下咽，身体也似乎更没力气了，但还是把疑虑压了下去，告诉自己这是为了孩子。现在站在机场监控室刺眼的荧幕光线下，再回想那段卧床的日子，那些清汤寡水的饭菜，婆婆每次端进来时脸上那种近乎漠然的表情，和我强撑着吃完后胃里依然空落落的感觉，都变得无比清晰，带着一股迟来的寒意。舅妈，我的声音有点哑，我好像一直没往坏处想。巨大的荒谬感和被愚弄的愤怒开始啃噬我的理智。我需要一个答案，一个能解释这500只鸡，能解释我月子遭遇的答案。婆婆对我态度转变的节点，
似乎就在那次卧床保胎之后。而那次产检，我立刻掏出手机，手指有些发抖，翻出了我产检大夫，也是我大学同学林静妈妈的电话号码。林阿姨是市妇保的主任医师，一直很照顾我。电话响了2声就被接起，林阿姨温和的声音传来：喂，璇璇啊，出月子了吧？身体恢复的怎么样？林阿姨，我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平静。我想问您个事，就是我孕晚期那次，查出有早产迹象，您让我卧床那次，还记得吗？记得啊。怎么突然问这个？那次产检之后，我婆婆张焕梅，她后来单独找过您吗？或者问过您什么关于我产检的事吗？我屏住呼吸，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林阿姨的声音明显严肃了起来：璇璇，你怎么突然问这个？你婆婆，她确实后来单独来医院找过我一次，就在你卧床后没几天。我的心猛地一沉。林阿姨继续说，她当时很关心你的情况，问得很详细。然后她问我，知不知道你肚子里怀的是男孩还是女孩？林阿姨的语气带着一丝迟疑和懊恼。她说，是你让她来问的，想提前给孩子准备衣服颜色。我那时候看她确实很关心你，又说是你的意思，就违规告诉她了，是个女儿。她停顿了一下，声音更低了些，带着歉意和一丝后怕。璇璇，这事我一直觉得有点不妥，但当时莫多想。难道不是你让她问的？她是不是？后面的话林阿姨莫说完，但意思已经再明白不过。女儿，婆婆知道是个女儿，她可是一直在我耳边念叨，我就盼着你生个闺女。闺女多好啊，贴心小棉袄。你看我，自己有儿有女，最知道还是女儿疼人。那些话说的那么真诚，那么笃定，难道都是假的？一个可怕的念头攫住了我。难道婆婆张焕梅那热情洋溢、乐于助人的大善人面孔，那活体好婆婆的光环，从头到尾都只是一张精心描绘、用来骗过所有人的假面？满月宴那晚，关于500只鸡，舅妈终于还是问了。等婆婆张焕梅正端着酒杯，满面红光的在各桌间穿梭敬酒，接受着亲朋好友对她辛苦伺候月子的恭维和赞美完毕，她放下酒杯，极其自然地伸出手，想逗弄我怀里的朵朵。哎呦，我的小福星朵朵醒了。她脸上的笑容堆得满满的，声音也刻意放得轻柔。奶奶的小棉袄哟，以后可得好好疼你妈妈，你妈妈可有福气喽。她的目光扫过舅舅和舅妈，话锋一转，带着一种夸张的亲热。亲家舅舅、舅妈，你们瞧瞧，你们把璇璇养得这么好，现在又有了朵朵，以后啊，你们就等着享福吧。璇璇这孩子孝顺，朵朵也肯定孝顺，你们等于又多养了个女儿，这福报大着呢。他拍着手，说得唾沫横飞。当年你们收养璇璇，真是积了大德了，划算，太划算了。划算2个字，像2根烧红的针，狠狠扎进我的耳朵，也扎进了舅舅舅妈的心里。舅舅的脸色瞬间沉得像水，舅妈嘴角那点勉强的笑意也彻底消失了。他们收养我，是因为爱我，是把我当成亲生女儿来疼，从来不是什么划算的买卖。婆婆这番话不仅轻佻，更带着一种令人作呕的市侩和算计。舅妈屈雅丽深吸一口气，没有再忍。她看着婆婆那张笑得灿烂的脸，声音不高，却清晰地穿透了周围的喧闹。张大姐，说到伺候月子，我正想问你呢。璇璇舅舅心疼她，厂里的鸡预备了500只给她吃，可这1个月下来，璇璇瘦了整整20斤。
风一吹都能倒。那500只鸡，璇璇都吃到哪里去了？我们做娘家人的，看着实在心疼，也实在不明白。舅妈的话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我们这桌，以及临近几桌听到声音的人，目光都唰的一下聚焦过来，空气仿佛凝滞了一瞬。婆婆张焕梅脸上的笑容，肉眼可见的僵住了，但仅仅只是一瞬，那笑容又以更夸张的弧度重新堆砌起来，速度快得惊人。她甚至拍了一下自己的大腿，发出一声响亮的哎呦，仿佛听到了天大的笑话。哎呀呀，亲家舅妈，您这话问的。她声音拔高，带着一种被误解的委屈和无奈，眼神却飞快地瞟了我一眼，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警告。这您可就冤枉我了。我对璇璇，那真是掏心掏肺啊。那鸡，我能不给他吃吗？他往前凑了凑，压低了点声音，却足以让周围竖起耳朵的人听清，脸上做出一个这孩子真难伺候的表情。您是不知道啊，我们家璇璇嘴叼着呢，她吃鸡讲究，鸡头鸡脚嫌脏不吃，鸡胸脯肉嫌柴塞牙也不吃，就只爱吃鸡翅膀中间那一点点肉，叫什么翅中，还得是精肉，不能带骨头。他摊开手，表情无奈又带着点宠溺的抱怨，你们说，一只鸡就2个翅中，剁下来也就那么一小块，他要喝汤，还得让我把骨头剔得干干净净，只留那一点点精肉熬汤，熬出来汤才清亮，他才肯喝。为了熬够他喝一顿的汤，一次就得用掉10几只鸡的翅中。那500只鸡，可不就是这么吃没的吗？这还不够吃呢，我还得天天跑机场，腿都跑细了。他这一番话，连珠炮似的甩出来，有理有据，还带着点儿媳妇难伺候的委屈。周围一些不明就里的亲戚邻居，脸上果然露出了原来如此，甚至有点同情婆婆的神色。有人小声嘀咕，现在年轻人是讲究，只吃翅中，那得多少只鸡啊？我的胸口猛地一抽，一股血气直冲头顶，气得眼前发黑，胸口因为愤怒一阵尖锐的刺痛。我爱吃鸡翅中，没错，但我什么时候提过那些离谱的要求？什么只喝剔骨精肉熬的汤？什么一次用10几只鸡的翅中？全是他信口雌黄，栽赃陷害。可悲的是，我没有任何证据，厨房是他的绝对领地，我连靠近的机会都没有。那27天，我就像个被圈养的囚徒，他端来什么，我就只能吃什么。我的辩解，在众人先入为主的印象和他那副委曲求全的嘴脸面前，注定显得苍白无力。舅舅气得嘴唇哆嗦，舅妈也脸色铁青，但此刻发作，只会让人觉得我们娘家人无理取闹，护短心切。我强压下几乎要喷薄而出的怒火和屈辱，指甲深深掐进掌心，看着婆婆那张在众人面前表演的滴水不漏的脸，一个念头无比清晰地浮现，忍。现在撕破脸，正中她下怀。500只鸡不可能凭空消失，它一定留下了痕迹。我垂下眼，轻轻拍着怀里的朵朵。好，张焕梅，你要演，我就陪你演到底，看谁能笑到最后。满月宴后，查完监控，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从杨建寄回来的生活费里，取出1万块钱现金。我避开婆婆，通过一个可靠的朋友，联系上了一位口碑不错的私家侦探。我把500只鸡的离奇消失、婆婆可疑的行为，以及她在满月宴上的谎言，详细告诉了侦探。我的要求很明确，查清这500只鸡的去向，拿到确凿的证据。同时，我也清醒地意识到，经济独立才能让我有底气。出了月子，身体稍微恢复一些，
我就开始在网上投简历，寻找工作机会。被偷走的时间和精力，必须尽快夺回来。婆婆张焕梅似乎完全忘记了满月宴上的风波，或者说，她笃定我拿她没办法。她又摆出那副贴心婆婆的面孔，劝我：璇璇啊，急什么找工作？朵朵还这么小，离不了妈，等孩子满1岁，断了奶再找也不迟啊。家里有杨建寄钱回来，够用，妈也能帮你带。我看着她那张写满关心的脸，胃里一阵翻腾。我没有立刻反驳，而是当着她的面，给远在非洲的杨建打了个电话。电话里，我把婆婆劝我晚点工作的话转述了，也表达了自己想尽快回归职场的意愿。杨建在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信号有些杂音，他的声音听起来很疲惫。璇璇，我知道你想工作，但现在孩子太小，妈一个人照顾你也辛苦，要不你再休息3个月，或者半年，等孩子大点，妈带起来也轻松些。你在找工作，钱的事你别担心，有我呢。又是这种和稀泥的态度。他远在万里之外，根本不知道这里发生的一切。我握着电话，看着婆婆脸上那掩饰不住的得意，心一点点沉下去。我沉默了几秒，最终对着话筒说：好，那我再考虑考虑。我选择了暂时的妥协，不想在电话里做无谓的争执。然而，这次婆婆的贴心仅仅维持了不到1周。一天下午，家里的座机突然响了，婆婆接起电话，只听了几句，脸色就变了，声音也带上了哭腔：什么？摔了？严重不严重啊？好好好，我马上回去。挂了电话，她慌慌张张地冲到我面前，一脸焦急：璇璇，你爸……哦不，朵朵她爷爷在乡下摔了腿，听说挺严重的，我得赶紧回去看看，家里就靠你了。说完，她甚至没等我回应，就急匆匆地开始收拾自己的几件行李，动作快得惊人。不到半个小时，她就拎着包，风风火火地走了，留下我和刚满月不久的朵朵。门关上的那一刻，屋里瞬间安静得可怕。朵朵似乎也感受到了环境的改变，不安地扭动起来。我看着空荡荡的客厅，再看看怀里懵懂的女儿，一股巨大的孤立无援的疲惫感排山倒海般袭来。找工作，现在连吃饭、上厕所都成了需要掐着时间完成的难题。心力交瘁，这个词第一次如此具象地压在我的肩上。找工作的计划不得不再次搁置。眼前只剩下我和嗷嗷待哺的女儿。婆婆张焕梅回乡下照顾摔了腿的公公后，我一个人带着朵朵，日子过得昏天暗地，睡眠被切割成无数碎片，吃饭常常是胡乱塞几口冷掉的粥，体力透支到了极限。这种兵荒马乱中，我根本没有精力去注意其他事情。直到几天后，朵朵难得睡了个长觉，我强撑着精神，想把之前收起来的一些婴儿用品整理一下。拉开床头柜的抽屉时，我愣住了。抽屉深处，里面那个装着首饰的松木盒子不见了。我的心猛地一跳，一股不祥的预感涌上来。我立刻翻找旁边那个装过烟的硬纸盒，那是我用来存放杨建寄回来的部分现金的，里面应该有2万块。盒子还在，但里面空空如也。冷汗瞬间冒了出来。首饰盒里有我结婚时的3金，还有舅舅舅妈特意给我添置的一整套金首饰。更重要的是朵朵满月宴上亲戚们送的礼物，几个沉甸甸的金锁，几对小巧的金镯子，还有用小锦囊装着的金豆豆。这些加起来价值绝对超过了10万，再加上那2万现金，整整12万。巨大的恐慌攫住了我。家里遭贼了，门窗都完好无损，
难道是婆婆？她临走前那几天，确实已帮我大扫除未明，在我卧室里进进出出收拾过好几次。她还总嫌我东西乱放，说我不会过日子。我抱着最后一丝侥幸，拨通了婆婆张焕梅的电话。电话响了很久才被接起，背景音有点嘈杂，像是有人在说话。妈，我丢东西了。我尽量让声音听起来平静。我床头柜里锁着的一个小木头首饰盒，还有一个装过烟的硬纸盒。你帮我收拾的时候，看到放哪儿了吗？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婆婆的声音才传过来，带着一种刻意的茫然和满不在乎。首饰盒？什么木头盒子？哦，你说那个破破烂烂的小盒子啊，里面装着东西。哎呀，那我可能当垃圾给扔了。她语气轻松的像在说扔了一袋烂菜叶。那天收拾屋子，我看那盒子又旧又脏，放在抽屉里占地方，顺手就给清出去了。璇璇啊，你丢了啥？很贵。她最后那句很贵，语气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试探和心虚。我浑身的血液都往头上涌，握着电话的手指关节发白。丢了结婚的3金，舅妈送我的那套金首饰，还有朵朵满月宴上收的所有金锁、金镯子、金豆豆，算下来值10万多。盒子里还有2万块钱现金。电话那头是更长的沉默。过了好一会儿，婆婆的声音才重新响起，这次带上了明显的哭腔，但听起来异常夸张。哎呦我的天爷啊，10万多，还有2万块钱。璇璇啊，妈对不起你啊，妈真是老糊涂了，眼睛花了，把那破盒子当垃圾扔了。我该死啊我。她哭嚎着，声音大得刺耳。你放心，妈就是砸锅卖铁，把乡下的地卖了，也一定给你赔上，1分钱都不会少你的。妈对不住你啊。哭嚎声里，她又飞快地突兀地加了一句，虽然妈也不知道你到底丢没丢那些东西。这句话像冰水，瞬间浇灭了我心里最后一丝侥幸。您扔哪儿了？我打断她的哭嚎，声音冷得像冰。社区垃圾站，还是楼下垃圾桶？我去找。扔哪儿了？婆婆的哭声戛然而止，支支吾吾起来。这都几天了，垃圾早被收走了吧？我记不清了，在你那儿干活太累了，一天到晚晕乎乎的，啥都记不住。璇璇，妈真的不是故意的。听着她漏洞百出的辩解和那最后一句轻飘飘的记不清了，一股强烈的恶心感直冲喉咙。我知道，再问下去也是徒劳。我知道了，先这样吧。我冷冷地说完，直接挂断了电话。听着话筒里传来的忙音，身体控制不住的微微发抖。12万，他一句轻飘飘的当垃圾扔了，卖地赔你，就想接过去。那刻意加上的怀疑更是恶毒，他不仅偷了，还想反咬一口，暗示我讹诈他。愤怒、屈辱、被背叛的冰冷感交织在一起，啃噬着我的神经。我看着空荡荡的床头柜抽屉，再看看怀里熟睡的朵朵，一股巨大的无力感几乎要将我淹没。这天晚上，心力交瘁地哄睡了因为肠绞痛哭闹了半宿的朵朵后，我也累得几乎虚脱，倒在床上就陷入了昏沉的睡眠。不知过了多久，一阵尖锐刺耳的手机铃声，像把锥子狠狠扎进我的太阳穴，把我从深沉的疲惫中硬生生拽了出来。卧室里一片漆黑，只有手机荧幕在床头柜上疯狂闪烁，发出幽幽的光。是杨健。我摸索着抓起手机，眼睛被荧幕光刺得生疼。刚接通放到耳边，还没来得及喂一声，杨健那几乎要撕裂耳膜的咆哮声就炸了开来。江小璇，你对我妈做了什么？她上吊了。
现在在医院抢救，生死不明。他的声音因为极度激动而扭曲变形。我爸说是你把他逼死的。你到底跟他说了什么？是不是你拿了首饰藏起来诬陷他？是不是你舅妈给你出的主意？你说啊。每一个字都像裹着冰碴的重锤，狠狠砸在我的耳膜上，砸进我混沌的意识里。上吊，抢救，我逼的，诬陷，舅妈出的主意。杨健的咆哮还在继续，充满了对我的不信任和指控，像一把把烧红的刀子，在我本就疲惫不堪、伤痕累累的心上，反复地、狠狠地切割。那剧烈的、真实的疼痛感，从心脏的位置迅速蔓延到四肢百骸，让我在黑暗中蜷缩起来，几乎无法呼吸。杨健根本不容我辩解，就认定了是我逼得他母亲寻死。电话被挂断，忙音在死寂的房间里格外刺耳。我坐在黑暗中，怀里是熟睡的朵朵，心口那股被反复切割的剧痛，渐渐被一种冰冷的麻木取代。诬陷，逼死他。张焕梅，你真是演了一出好戏。我不能背这个黑锅，更不能让舅舅舅妈蒙受不白之冤。第二天下午，我抱着朵朵，收拾了一个简单的母婴包，拦下一辆计程车，报了婆婆老家县医院的名字。司机看了一眼导航，报了个300多的价格。我点点头，抱着朵朵坐进后座，眼睛望住窗外飞速倒退的街景。钱，现在对我来说，远不如真相重要。车程颠簸漫长，朵朵醒了几次，哭闹着要喝奶换尿布。我强打着精神在狭小的后座空间里照顾她，疲惫几乎将我压垮。抵达县城医院时，已是下午3点多。医院消毒水的味道混合着沉闷的气息。按照杨健之前电话里吼出的资讯，我找到了住院部的病房。刚走到门口，就听见里面传来婆婆张焕梅那极具辨识度的哀怨的哭诉声，中气十足，丝毫听不出刚被抢救回来的虚弱。我容易吗？从她怀上2个月，我就撂下家里一摊子事，巴巴地跑去城里伺候她，端茶倒水，洗衣做饭，没日没夜啊。好不容易平平安安给她生下个大孙女，我这当奶奶的又接着伺候月子。你们是不知道啊，我那儿媳妇嘴叼着呢，吃个鸡只认鸡翅膀中间那点肉，还得剔骨头。月子里整整吃了500只鸡啊。我天天跑机场，腿都跑断了。病房里围着一圈老太太，大概是她乡下的老姐妹，个个听得唏嘘不已，连声附和安慰。可我那老头子命苦啊，偏偏在这节骨眼上摔了腿。我这才回来几天，刚顾上老头子几天，我那好儿媳妇电话就打来了，硬说我偷了她的钱，偷了她的金首饰，整整12万的东西啊，全赖到我头上。我张焕梅活了大半辈子，在10里8乡谁不说我好，临了，被自己儿媳妇当成贼，我这脸往哪搁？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不如死了干净啊！呜，她的哭嚎抑扬顿挫，充满了控诉和委屈。就在这时，门口一个眼尖的老太太看到了抱着孩子的我，立刻像发现了新大陆，一把抓住我的胳膊，声音洪亮的朝病床方向喊：焕梅，快别哭了，你看谁来了？你儿媳妇抱着孩子来看你了，她知道错了，来给你赔礼道歉来了。她的力气很大，指甲几乎掐进我胳膊的肉里。我猛地一怔，挣脱了她的钳制，冷冷地看着她：你是谁？老太太愣了一下，似乎没料到我态度这么生硬，随即挺起胸膛，带着一种居高临下的审视和指责：我是咱们乡妇联的江小璇是吧？你婆婆的事我们都听说了，你说你年纪轻轻的，心思怎么这么恶毒？
老人辛辛苦苦伺候你，你不感激就算了，还诬陷他偷东西，把他逼得上吊，你还有没有点良心？他的话像连珠炮，带着不容置疑的正义感。病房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充满了鄙夷和谴责。面对妇联干部劈头盖脸的指责，我没有惊慌，也没有辩解，我只是平静地一字一句地说，我没有诬陷他，我已经报案了。报案？妇联主任显然末料到这个回答，愣了一下。对，报案。我重复了一遍，声音清晰。丢失的金首饰和现金，总价值超过12万，数额巨大。远景说，无论是无意中当废品卖掉，还是其他原因导致财物丢失，只要查证属实，都涉及法律责任，可能坐牢。我从随身的包里拿出了那张折叠整齐的受案回执，展开，递到妇联主任面前。白色的纸张上，鲜红的公章和受理案件编号清晰可见。病房里瞬间安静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从我的脸上移到了那张盖着红章的纸上，连婆婆张焕梅的哭声都诡异地停住了。婆婆爆发出凄厉到变调的哀嚎，那声音尖利的几乎要掀翻屋顶。哎呦，我的老天爷啊！我不活了！你们快把我抓起来枪毙吧！让我死！让我死啊！她一边嚎叫，一边猛地从床上弹起来，动作快得根本不像个刚自杀未遂的人，做事就要往旁边雪白的墙壁上撞。大姐，老太太，快拦住她！病房里顿时一片大乱，几个老太太和闻声赶来的护士手忙脚乱地扑上去，七手八脚地抱住状若疯癫、拼命挣扎的婆婆，场面混乱不堪。就在这混乱中，一直坐在角落病床上的公公杨大壮突然像一头被激怒的蛮牛，几步就冲到我面前。他脸色铁青，双眼喷火，布满老茧的大手狠狠一推。我猝不及防，抱着朵朵被巨大的力道推得踉跄后退，后背重重撞在冰冷的墙壁上，震得我五脏六腑都错了位。怀里的朵朵也被吓得哇哇大哭起来。江小璇，公公杨大壮指着我的鼻子，唾沫星子几乎喷到我脸上，声音因为极度的愤怒而嘶哑。有你这样的儿媳妇吗？你是不是非要逼死你妈才甘心？她要是真有个三长两短，我跟你没完！后背的疼痛和朵朵惊恐的哭声让我怒火中烧。我抬起头，目光死死地盯着杨大壮刚才冲过来时那几步异常稳健的腿，声音不大，却带着一种冰冷的穿透力，盖过了朵朵的哭声和病房里的嘈杂。爸！我的视线落在他完好无损、行动自如的双腿上。您不是摔断了腿吗？刚才这几步路走得挺好啊。我那句冰冷的质问像一盆冷水，瞬间浇熄了公公杨大壮汹汹的气焰。他脸上的愤怒凝固了，随即闪过一丝明显的慌乱。他像是突然才想起来自己摔断了腿的人设，身体猛地一矮，嘴里哎呦一声，脸上挤出痛苦的表情，一条腿立刻变得僵硬起来，动作也艰难地一瘸一拐起来，试图退回到角落的病床上去。造孽啊！我们老杨家这是造了什么孽啊？病床上，被几个老姐妹死死抱住的婆婆张焕梅爆发出更加凄厉、更加绝望的哭嚎，仿佛受了天大的冤屈，怎么就摊上这么个黑心肝的媳妇，要逼死我们老两口啊！她尖锐的哭喊声在狭小的病房里回荡，极具穿透力。本就受到惊吓的朵朵被这突如其来的高分贝噪音彻底吓坏了，在我怀里爆发出撕心裂肺的哭声，小小的身体哭得一抽一抽。那位妇联的干部显然完全站在了婆婆那边，他无视公公那拙劣的瘸腿表演，也似乎没把我的报案回执当回事，对着我
继续用他那正义凛然的腔调大声斥责：你看看，你看看，你把老人逼成什么样了，孩子都吓成这样，你还有没有一点当妈的样子？快给你婆婆道歉，把案子撤了。一家人有什么事不能关起门来说，非得闹到派出所，让外人看笑话。怀里朵朵的哭声像刀子一样割着我的神经，眼前是婆婆夸张的哭嚎，公公拙劣的装瘸，妇联干部不分青红皂白的指责，还有周围人鄙夷的目光。这一切像一张令人窒息的网，将我紧紧缠住。巨大的疲惫和荒谬感席卷而来，后悔，强烈的后悔。我为什么要来这里？自取其辱吗？我紧紧抱住哭得上气不接下气的朵朵，不再看任何人，也不再试图解释哪怕一个字。我用力拨开挡在门口的一个老太太，抱着孩子，挺直脊背，转身就走。背后是婆婆更加高亢的哭骂。快步走出充斥着消毒水和怨毒气息的住院大楼。午后的阳光有些刺眼，我抱着还在抽噎的朵朵，站在医院门口，茫然地看着车水马龙，只觉得浑身冰冷。来时的计程车还在等我，这是说好的。车窗摇下，露出司机大姐的脸，她看到我苍白的脸色，通红的眼眶，还有怀里哭得小脸通红的朵朵，眉头立刻皱了起来。妹子，你没事吧？她关切地问，声音很温和。她快速推开车门下车，绕到我这边，递过来一包打开的抽纸。快，擦擦，孩子也吓坏了吧？我接过纸巾，胡乱擦了擦自己和朵朵脸上的泪痕，喉咙堵得说不出话，只是摇了摇头。先上车吧，外面风大，别凉着孩子。他帮我拉开车门，我抱着朵朵，麻木地坐进去。车子启动，驶离了令人窒息的医院。司机大姐透过后视镜看了看我，迟疑了一下，还是开口：妹子，我看你脸色太难看了，这回去路上得3个多小时呢，你肯定也没吃饭，要不咱在县城找个地方，你吃点东西垫垫。空着肚子坐车，大人孩子都难受。也许是脱离了那个令人窒息的环境，也许是怀里朵朵的哭声渐渐变成了委屈的抽噎，也许是司机大姐这再普通不过却充满善意的询问，心底那道死死压抑的堤坝瞬间崩溃了，眼泪毫无预兆地汹涌而出，大颗大颗地砸在朵朵的小包背上。我抱着孩子，在计程车狭小的后座，像个迷路的孩子一样，再也控制不住地失声痛哭起来。压抑了太久的委屈、愤怒、无助和心寒，在这一刻彻底决堤。我断断续续的把婆婆如何月子里拿走500只鸡却给我喝清汤，如何诬陷我嘴刁，如何偷走首饰和现金，如何上演上吊闹剧，公公如何装瘸，妇联如何指责我，这1个月来积压的所有事情全都倒了出来。司机大姐安静地听着，没有打断，直到我哭的声音嘶哑，只剩下压抑的抽泣，她才重重地叹了口气，语气带着强烈的愤慨：妹子，这都什么事儿啊？听你这么说，你婆婆这人太会装了，心也太狠了。她顿了读，语气更加严肃。不过，这是最不应该的。是你老公，他人呢？在国外就啥也不管了，这烂摊子全丢给你一个人扛。现在通讯这么发达，他不能打电话问问他爹妈，不能打电话问问远景，非得让你一个刚出月子的女人，抱着吃奶的孩子，跑几百里地来受这个气。她这丈夫，这爸爸当的，太不像话了。是啊，杨健，从头到尾，他就像隐身了一样，他只听他妈的哭诉，就认定是我逼人太甚。他从未真正站在我的角度，去了解真相，去承担一个丈夫和父亲的责任。
她把所有的压力和伤害都留给了我一个人。还有你婆婆。大姐一边开车一边分析，她这一哭二闹三上吊，还拉上妇联，摆明了就是吓唬你，让你害怕，不敢再追究那首饰和钱。我告诉你，妹子，你那首饰和钱100%就是他拿了，不然他反应能那么大，能闹自杀，这是心虚，是怕你真报警查出来，你可千万不能撤案。我点点头，在大姐的坚持下，我们在县城一个干净的小饭馆门口停了车。大姐主动帮我抱着还在抽噎的朵朵，轻声哄着，宝宝乖，让妈妈吃点饭，吃饱了才有力气抱宝宝回家哦。她抱着朵朵，在饭馆门口轻轻踱步。我坐在靠窗的位置，点了一碗热腾腾的汤面，面条送上来，热气氤氲。我拿起筷子，看着窗外大姐耐心哄着朵朵的身影，突然意识到，这是我自从婆婆来照顾我，尤其是生下朵朵之后，吃得最安心、最从容的一顿饭。不用再担心刚拿起筷子孩子就哭闹，不用再狼吞虎咽，不用再面对婆婆审视的目光和那些令人倒胃口的关心。原来，没有婆婆的照顾，我反而能喘口气。回到城里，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联系了安装监控的公司。第二天，师傅上门，在客厅、餐厅、走廊等公共区域，以及我的卧室门口，都安装了高清摄像头。就在监控装好后的第3天，我接到了私家侦探的电话，他约我在一家安静的咖啡馆见面。在角落的卡座里，侦探递给我一个厚厚的档带，他神色凝重，江女士，调查结果都在里面了，比我们预想的更恶劣。我深吸一口气，打开了档带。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叠列印出来的照片和监控截图。照片上清晰地显示着婆婆张焕梅的身影，地点是离我家社区不远的一个大型露天菜市场。截图的时间跨度正是我坐月子的那27天。画面中，婆婆正和一个穿着防水围裙、戴着橡胶手套的男人交谈，她手里拿着熟悉的编织袋，男人则从里面抓出一只活鸡递进身后的笼子。旁边还有几张放大的照片，可以看到是婆婆从同一个男人手里接过一叠现金的画面。这个摊主姓王，我们接触了他。侦探指着照片解释，他承认，这1个月，您婆婆几乎每天都去他那里卖鸡，有时候一次卖10几只，有时候更多，总共卖了400只整。这是交易记录的影本，还有我们拷贝的菜市场部分区域的监控视频，都刻在光碟里了。他又拿出一个 U 盘和一个光碟，400只，我的指尖冰凉。侦探又翻到当代后面几页，剩下的91只鸡的去向也查清了。他送人了。他顿了读，看着我，眼神带着一丝同情。送给了你们社区的左邻右舍，主要是那些他平时热心送过菜的独居老人。这是具体的去向。我的呼吸一滞。他送鸡的时候，侦探的声音很平静，却像重锤敲在我心上。对邻居们的说法是，儿媳妇太挑嘴了，鸡只吃一点点就嫌弃，剩下的扔掉太可惜，不如送给大家尝尝鲜。他还暗示，您不太会过日子，浪费得很。我的眼前一阵发黑。难怪上次满月宴舅妈质问时，邻居们看我的眼神带着那种异样。难怪婆婆能在满月宴上那么理直气壮地污蔑我嘴刁。原来她早已在社区里散布了这种言论，给我打上了挑剔、浪费的标签。而我，在月子里被囚禁在卧室，对外界一无所知。婆婆张焕梅，这个活体好婆婆，用偷来的鸡，给自己刷足了善良、节俭、热心的好名声，却让我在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在邻居们心中变成了一个不知好歹、挥霍无度的恶媳妇。
侦探最后补充了一句，根据时间记录，他送鸡的频率和数量与去菜市场卖鸡的时间是错开的。他几乎每天都在处理这些鸡，非常忙碌。我颤抖着手，翻看着那些记录着日期、数量、接收人名字的清单。一个冰冷的事实清晰地呈现在眼前。婆婆伺候我坐月子的27天里，她总共只给我炖了9只鸡，平均3天，才有1只鸡进了我的鸡汤里。难怪那汤清得能照见人影。27天，500只鸡，400只卖了钱，91只送了人情，只有9只象征性地进了我的汤碗。拿到侦探那份沉甸甸的证据后，巨大的愤怒和冰冷感几乎将我吞噬。但我知道，现在不是被情绪淹没的时候。朵朵需要我，我也需要稳住自己的生活。我首先拨通了舅妈屈雅丽的电话。舅妈的身体需要静养，但此刻我需要她的帮助。我简单说明了情况，提到婆婆回乡下照顾公公后，我一个人带孩子实在力不从心，想请个可靠的住家保姆。舅妈没有丝毫犹豫，声音里充满了心疼和支持。璇璇，你放心，舅妈这就托人给你找，一定找个靠得住、手脚干净、喜欢孩子的。没过2天，舅妈就联系好了人，一个叫霞姐的中年妇女来到了我家。霞姐40出头，身材微胖，面容和善，眼神干净利落。她话不多，但一见到朵朵，眼神立刻就变得无比温柔。她熟练地抱起朵朵，轻声哄着，那动作里的自然和爱意骗不了人。更让我安心的是，家里的监控已经全面覆盖了公共区域。霞姐来上工的第1天，我就坦诚地告诉她，家里装了监控，主要是为了安全，尤其是孩子。霞姐愣了一下，随即爽朗地笑了，装，该装，现在坏人那么多，有监控放心，我干活你看着，我更踏实。她的坦荡让我紧绷的神经稍稍放松了些。霞姐确实很好，她手脚麻利，做饭合口味，收拾屋子井井有条。最重要的是，她对朵朵是真的好。朵朵在她怀里总是格外安静，连晚上哄睡，霞姐都比我有办法。看着霞姐抱着朵朵哼着摇篮曲，孩子在她臂弯里沉沉睡去的画面，我紧绷了太久的心弦终于有了一丝松缓，把孩子放心地交给霞姐。我带着侦探给我的那份厚厚的当带，出门去了舅妈住院的医院。病房里，舅妈的气色比之前好了一些。我把当带递给她，舅妈，您看看这个。舅妈疑惑地接过去，一页页翻看，她的脸色从开始的困惑，到震惊，再到铁青，最后是压抑不住的愤怒。当她看到婆婆张焕梅在菜市场卖鸡的照片、交易记录，以及送给邻居们的清单时，她的手都在发抖。畜生，简直不是人！舅妈气得胸口起伏，忍不住骂出声。她看完最后一份记录，重重地把档拍在床头柜上，眼眶都红了。璇璇，我的孩子，你受苦了，我们都被他骗了。她拉住我的手，声音带着深深的愧疚和后怕。有件事，舅妈一直瞒着你，怕你有负担，也是杨坚那孩子求我们别说的。她犹豫了一下，最终还是决定说出来。你婆婆这次上来照顾你，我们怕她辛苦，每个月还私下补贴了她2000块钱，让她给你买点好的，别亏待自己。我愣住了，2000块，每个月？婆婆的确从未提起过。她收下了。我的声音有些干涩。收下了，每次都是我让老艾给她的现金。舅妈气愤地说，她还每次都推辞一下，说什么哎呀不用，照顾璇璇是应该的，结果钱都收得飞快。我们想着
只要他对你好，这钱给的也值。还特意叮嘱他别告诉你，怕你知道了心里过意不去。没想到他拿着钱，还这么对你，还偷你的东西。这消息像一记闷棍，婆婆不仅白拿舅舅的鸡，还白拿舅舅舅妈的钱。但舅妈接下来说的话，才真正像一颗炸弹，在我脑子里轰然炸开。舅妈深吸一口气，仿佛下了很大决心，眼神里充满了痛心和失望。璇，还有件事，我和你舅舅一直替杨健瞒着你，现在想想，我们真是老糊涂了，对不起你。我的心猛地一沉，有种极其不好的预感。舅妈的声音很低，带着沉痛，你和杨健结婚买婚房那50万的首付，不是他妈给的，是你舅舅借给他的。什么？我如遭雷击，瞬间僵在原地。结婚买房？杨健告诉我，那50万是他妈压箱底的养老钱，是老人省吃俭用一辈子的积蓄。为了这个，我一直对婆婆心存感激，觉得她虽然生活在农村，但为了儿子倾尽所有，这也是我之前容忍她的一个重要原因。借的，我的声音控制不住的发抖。舅舅借给他的，为什么要瞒着我？舅妈的眼圈更红了，是杨健，他当时拿着钱，私下里找到我和你舅舅，跪下来求我们，说他妈那50万，他不小心在股市里套住了，一时拿不出来，他怕你知道真相会生气，怕婚事黄了，他信誓旦旦地说，等股票一解套，立马把钱还给我们，还让我们千万别告诉你，说这是他的错，他不想影响你们感情。我和你舅舅看他那么诚恳，又想着你们都要结婚了，就心软答应了，还替他瞒着你。舅妈的声音哽咽了，那钱到现在杨健也没还过一分。嗡，我的大脑一片空白。50万的首付，不是婆婆的积蓄，是舅舅借的。杨健骗了我，他编造了股市套牢的谎言，骗取了舅舅舅妈的信任和钱财，还让他们帮他一起瞒着我。杨健在我心里那个为了小家努力奋斗，远赴非洲吃苦耐劳的形象，瞬间轰然倒塌，碎成一地冰冷的渣子。他去非洲，说是为了提前还贷，为了给我们娘俩更好的生活。现在看来，这很可能又是一个巨大的谎言。他根本不是为了还房贷，他可能连舅舅的50万都没打算选。一股寒意从脚底直窜头顶，心脏像是被一只冰冷的手狠狠攥住，疼得我几乎无法呼吸。我失魂落魄地离开医院，巨大的欺骗感让我浑身发冷。50万被套在股市里了，是真是假？杨健的股票账户，当初还是我介绍他开的户，因为我的大学同学林静，她老公就在证券公司做客户经理，开户还是我牵的线。我立刻拨通了林静的电话，寒暄了几句后，直接切入主题，静，有件事想麻烦你老公一下。杨健之前说他的股票账户有点问题，50万资金被套住了，我想查一下他账户现在的资产情况，看看解套了没有。这事有点急，能不能请他帮忙查一下？账号和身份资讯我发你。林静听出我语气不对，没有多问，爽快地答应了。很快，林静的电话打回来，她的声音带着明显的困惑和小心翼翼。璇，你确定杨健说他的钱套在股市里了？我老公查了，他那个账户现在资产是0，一分钱都没有，而且交易记录显示，最近1年根本没有50万这么大额的交易记录啊！他是不是记错账户了？记错账户？不可能，那就是他唯一的股票账户，一分钱都没有。我的声音轻飘飘的，
像是在确认一个早已知道答案的事实。显示余额是0，没有持仓记录，也没有近期的交易流水有大额资金。林静肯定地说，最后一丝微弱的希望也破灭了。50万，根本没有进过股市。杨健从头到尾都在撒谎，他骗了舅舅舅妈，更骗了我。他所谓的被套住，只是一个借口。这笔钱到底去了哪里？被他挥霍了，还给了他那个贤惠的妈？心口的疼痛再次剧烈的袭来，比以往任何一次都要尖锐。我扶着路边的树干，大口喘着气，试图缓解那股窒息般的痛楚。杨健，魏石魔要骗我，他口口声声说要跟我携手共度一生，要给我和朵朵最好的生活。难道从一开始，他接近我，看中的就是我舅舅家的条件，看中的是我没有父母，依赖舅舅舅妈？这一切，包括他那个演技精湛的妈，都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这个念头像毒蛇一样钻进我的脑海，让我不寒而栗。心口的剧痛尚未完全平息，杨健的电话又打了进来，手机荧幕闪烁着他的名字，此刻却像一张催命符。我深吸一口气，按下了接听键。电话那头，杨健的咆哮声立刻炸开，带着一种被侵犯了领地的暴怒，甚至盖过了背景里隐约传来的婆婆张焕梅的哭诉声。江小璇，你到底想干什么？你是不是嫌莫把我妈气死，还专门跑到医院去气她？她刚抢救回来，身体那么虚，你跑去跟她说什么报警？那是你婆婆，是一家人，天大的事关起门来不能解决，非得闹到警察局，让全天下看我们老杨家的笑话，你安的什么心？他的指责劈头盖脸，但这一次，我敏锐地捕捉到了他话语深处的一丝心虚，尤其是提到报警时，他语气里的焦躁和恐惧几乎要溢出来。他知道，他一定知道那些首饰和现金的去向，或者说，他至少知道一部分真相。一股冰冷的怒意瞬间压下心口的疼痛，我立刻点开了手机的录音功能，然后用一种刻意伪装出来的焦急、慌乱，甚至带着点哭腔的声音回应他：杨健，你吼我有什么用？东西丢了，那是朵朵满月收的礼，还有我爸妈留给我的念想，还有钱，我能不急吗？妈她当时说扔了，我不信，你告诉我，东西到底去哪儿了？是不是妈拿错了？放哪儿了？你告诉我，我自己去找。我的焦急似乎让他找到了突破口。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杨健的声音压低了一些，带着一种试图掌控局面的诱哄：璇璇，你先别急，这事确实是我妈做的欠考虑，但你报警，性质就变了，那是要坐牢的。你先把案子撤了，撤了我就告诉你东西在哪儿，保证给你找回来。真的。我继续扮演着那个六神无主，只想找回东西的妻子。你先告诉我东西在哪，只要东西莫丢，我马上去撤案。听到我承诺撤案，杨健似乎松了口气，语气更加推心置腹起来，只是依旧带着难以掩饰的支吾和躲闪。行，我告诉你，你那些3金戒指、项链、耳环，我妈她也是好心办坏事。我们村那个陈大娘，你知道吧？她儿子刚定亲，女方非要3金，陈大娘家里一时凑不齐，我妈想着都是乡里乡亲，你平时又不带，放着也是放着，就先借给陈大娘，给她儿媳妇撑场面了。借我的3金，借给一个八竿子打不着的邻居的儿媳妇当3金。一股冰冷的恶寒瞬间爬上我的脊背，这借口荒谬的令人发指。我强压着恶心，声音却控制不住的发颤。
这种东西怎么能借？那是我的东西，而且等婚礼过了，人家会还吗？哎呀，肯定还啊。杨健的语气带着一种理所当然的敷衍。陈大娘说了，等婚礼过了几个月，新媳妇新鲜劲儿过了，她就悄悄拿回来，神不知鬼不觉地还给你。我妈也是好心，想着帮人家一把。好心？我几乎要冷笑出声。这拙劣的谎言背后，是极度的贪婪和对我的彻底蔑视。一个可怕的念头不受控制地冒出来，当初杨健送给我的结婚3金，该不会也是用同样的方式借来的吧？那舅妈送我的那套金首饰呢？我追问，声音冷了下来。还有朵朵满月验收的金锁、镯子、金豆豆呢，也被借走了。那个杨健的支吾更加明显。我妈她一辈子在农村，没见过什么好东西。她看着那些首饰漂亮，就想借着戴几天，过过瘾。你放心，等新鲜劲儿过了，她就还你。她是你婆婆，还能贪你的东西不成？那2万块钱呢？我的声音已经彻底失去了温度。钱？哦，钱啊。杨健仿佛找到了一个合理的解释，语气甚至轻松了一点。我妈是怕你年轻，花钱大手大脚摸个算计，那么多钱放抽屉里不安全，她帮你收起来保管了，替你存着呢，等你需要的时候再问她要就是了。保管？替我存着？听着他口中这一连串漏洞百出、侮辱智商的解释，我心中最后一丝对这个男人的幻想彻底熄灭了。愤怒到了极致，反而变成了一种冰冷的、尖锐的平静。杨健，我打断他，声音清晰、冰冷，不带一丝情绪，与刚才的焦急判若两人。你和你妈编的这些故事，留着骗鬼去吧。我给你3天时间，3天内把我所有的金首饰，包括我的3金，舅妈送我的那套，朵朵满月收的所有金器，还有那2万块钱现金，一分不少地，原封不动的送到我面前。电话那头瞬间死寂，我冷冷地补充道：刚才我们的通话我录音了，包括你承认你妈拿走首饰和现金的所有内容。3天后，东西不到，或者少1件，少1分钱，这段录音，连同我之前报警的所有证据，会一起出现在远景手里。你自己掂量。长久的沉默，死一般的寂静在电话两端蔓延。我能想象杨健此刻脸上那震惊、愤怒、被戳穿后的狼狈表情。终于，他开口了，声音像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带着一种被彻底激怒后的阴质。江小璇，你什么意思？是不是不想过了？是，我斩钉截铁地回答，没有一丝犹豫。这个字出口的瞬间，心口像是被剜掉了一块，空落落的疼，却又带着一种解脱般的轻松。电话那头，杨健突然笑了，那笑声冰冷、刺耳，充满了嘲讽和一种如释重负的恶意。呵，好得很，江小璇，我他妈还正愁怎么甩掉你呢。你以为你是谁？我妈说的一点没错，屁股那么小，一看就生不出儿子。我们老杨家要你有什么用？养个赔钱货丫头片子。离，等你把我妈的首饰还回来，等你把那破案子撤了，等你净身出户，带着你的拖油瓶滚蛋，老子回来就跟你离。屁股小，生不出儿子，赔钱货，拖油瓶，这些恶毒到极致的字眼，像淬了毒的冰锥，狠狠扎进我的耳朵，刺穿我的心脏，眼泪瞬间决堤，汹涌而下。我死死咬住下唇，尝到了血腥味，才勉强没有让呜咽声泄露出去。首饰和钱，3天内还回来。我用尽全身力气，维持着声音的平稳和冰冷。离婚，等你回来就办。
你最好快点。好，你等着。杨建恶狠狠地撂下这句话，猛地挂断了电话。嘟嘟嘟，忙音响起，我握着早已滚烫的手机，像是被抽干了所有力气，身体不受控制地剧烈颤抖起来，冷汗瞬间浸透了后背的衣服，冰冷黏腻，仿佛刚从冰水里捞出来一样，心脏狂跳的像是要挣脱胸腔，耳边嗡嗡作响，巨大的屈辱、悲伤、愤怒和一种劫后余生般的虚脱感交织在一起，将我彻底淹没。我瘫坐在冰冷的地板上，无声的泪流满面。良久，我拿起手机，拨通了舅舅爱轻松的电话。电话响了一声就被接起，舅舅焦急的声音传来：璇璇，你怎么样？杨建那个混账是不是又……舅舅，我打断他，声音出乎意料的平稳。我需要您帮忙，现在，马上来我家一趟。还有，带上赵叔叔吧。舅舅在电话那头明显愣了一下。赵叔叔赵明远，是他几十年的老友，也是市里有名的金牌律师，专打经济纠纷和婚姻官司。舅舅瞬间明白了事情的严重性，没有丝毫犹豫。好，我们马上到。不到半小时，舅舅和赵叔叔就风尘仆仆地赶到了。赵叔叔50多岁，身材高大，眼神锐利如鹰，自带一股不怒自威的气场。他进门后没有多余的寒暄，目光扫过我还未完全消肿的眼睛，直接问道：小璇，情况你舅舅路上跟我说了个大概，现在我只问你一句，这日子你还想过下去吗？不想。我的回答斩钉截铁，没有丝毫犹豫。我要离婚，越快越好。赵叔叔点点头，眼神里闪过一丝赞许。好，态度明确就好办。现在，把你和杨建名下的所有财产证明，尤其是房产证，都拿出来给我看看。我立刻去书房翻找。很快，我拿着那个熟悉的红色本子出来了。然而，当我打开房产证，看清上面登记的所有权人姓名时，我整个人如遭雷击，瞬间僵在原地。产权人张焕梅，那3个刺眼的字，像烧红的烙铁，狠狠烫在我的视网膜上。什么时候？这房子是我和杨建的婚房，首付，那50万的首付，舅舅的钱，贷款，是我们2个的名字在悬，怎么会变成了他妈的名字？这不可能！我失声叫道，手指死死捏着那薄薄的本子，指节泛白。这房子是我和杨建的，怎么会是他妈的名字？舅舅也凑过来看，脸色瞬间变得铁青。张焕梅，他什么时候把房子过户过去的？杨建这个畜生，赵叔叔却一把接过房产证，仔细看了看登记日期和转移记录，脸上非但没有愤怒，反而露出一丝冷笑。好事，这反倒是件好事。好事？我和舅舅都愣住了。对，赵叔叔语气笃定，眼神锐利。房屋产权过户是重大财产处置行为，需要产权共有人，也就是你的同意，并亲自到场签字确认，或者持有经过公证的授权委托书。张焕梅作为非产权人，杨建一个人怎么可能在你不出现、不知情的情况下，把房子过户到他妈名下？这中间必然存在伪造档、冒充签名或者其他非法操作，这是涉嫌刑事犯罪的，非法侵占他人财产，甚至可能是诈骗。舅舅，我强压下翻腾的怒火，转向舅舅。那50万首付的事，舅舅满脸愧疚和愤怒。璇璇，舅舅对不起你。当初，杨建那小子跪在我面前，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说他妈的养老钱被他挪用在股市套住了，要是拿不出首付，你们的婚事就黄了。他赌咒发誓，
说股票一解套立刻还钱，还求我千万别告诉你，怕影响你们的感情。我心一软，就借给他了。当时是写了欠条的，白纸黑字，他按了手印的。可昨天我越想越不对劲，回去找那张欠条，怪了，怎么也找不到了，欠条不见了。我的心又沉了一下。没关系，赵叔叔再次开口，语气沉稳，欠条只是直接证据之一。艾老板，你当初是通过什么方式把钱转给杨建的？银行转账，有没有保留凭证？另外，你们之间关于这笔借款的微信聊天记录、短信记录，还有电话录音，只要能证明这笔债务关系的存在，都可以作为证据。还有，他后来是否承认过这笔债务，这些都能形成证据链。舅舅立刻拿出手机翻找，有银行转账记录，我马上调出来。微信，对，当时他跟我哭诉借钱，还有后面几次催他还钱，虽然他都推脱股票没解套，可聊天记录我都留着。看着舅舅手机上调出的转账记录和那些刺眼的聊天记录截图，我心中最后一丝对杨建的幻想也彻底灰飞烟灭。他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一个利用我的信任和舅舅善良的吸血鬼。好，艾老板，把这些证据都保存好，原件千万别删。赵叔叔迅速理清了思路。现在当务之急是固定杨建的态度和他对这笔债务的承认。艾老板，你现在就给杨建打电话，开免提。舅舅深吸一口气，拨通了杨建的号码，并按下了免提键。电话响了几声，被接起。杨建那不耐烦又带着怨毒的声音立刻传了出来，显然他以为是我舅舅来替我说情的。哼，姓艾的，是不是你那不懂规矩的外甥女让你来当说客了？我告诉你，莫门，他把我妈逼得上吊，这笔账我还没跟他算呢。杨建，舅舅的声音带着压抑的怒火和痛心，你怎么能这么说话？璇璇是你老婆，朵朵是你女儿，这些年我对你怎么样？你扪心自问，你毕业工作不顺，连换2个工作，是不是我豁出老脸去求人给你安排的？这次去非洲援建的名额，那么多人抢破头，是不是我舍了这张老脸，托了多少关系才给你弄来的？你就这么回报我，这么对待璇璇？电话那头，杨建沉默了几秒，随即爆发出一阵刺耳又充满鄙夷的狂笑。哈哈哈，老东西，你跟我提这些，帮我，你那是施舍，是看不起我。你以为我稀罕你那些小恩小惠，守着那么多场子，跟个守财奴似的，连个场子都不舍得给你外甥女当陪嫁，更别说给我了。我几次辞职，暗示你想去你厂里帮你，你装聋作哑，一点眼色都没有，活该你外甥女嫁给我这种没本事的。他话锋一转，语气更加恶毒，还有你那个宝贝外甥女江小璇，她就是个傻子，被你一点小恩小惠就哄得团团转，屁股那么小，一看就生不出儿子，生了个赔钱货丫头片子，还当个宝。我告诉你老艾，离了我，她带着那个拖油瓶，这辈子都别想再嫁出去，更何况她现在连个工作都没有，就是个靠男人养的废物。每一个字都像淬了毒的鞭子，狠狠抽在舅舅和我心上。舅舅气得浑身发抖，脸色长得通红，指着手机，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来。杨建，你，舅舅的声音因极致的愤怒而颤抖。我什么我？杨建的声音充满了报复的快意和不屑。少废话，想清楚了吗？离婚，我很快就请假回来办手续，但是江小璇必须带着那个赔钱货，给我净身出户，那房子，还有家里所有东西，
都是我的，他一分钱也别想拿走，这是他逼我妈、诬陷我妈的代价。净身出户，不可能！舅舅怒吼道：“那房子首付还是我，打官司是吧？”杨健直接打断他，语气嚣张至极：“行啊，打，我奉陪到底，看谁能笑到最后。老东西，别以为我怕你。”说完，他根本不给舅舅再说话的机会，啪的一声挂断了电话。忙音刺耳地响起：“畜生，白眼狼！”舅舅猛地捂住胸口，脸色由红转白，呼吸变得急促而困难，身体摇摇欲坠。舅舅！我惊恐地冲过去扶住他。老艾，赵叔叔也脸色大变，立刻上前查看。药，快！他是不是有高血压药？舅舅被杨健那番忘恩负义、恶毒至极的话气得当场血压飙升，面色惨白，呼吸急促，几乎站立不稳。我和赵叔叔手忙脚乱地扶住他，从他口袋里翻出降压药塞进他嘴里。赵叔叔当机立断，送医院！快！救护车呼啸着将舅舅送进了急诊。一番检查救治后，医生诊断为突发高血压，需要住院观察几天，稳定血压。舅妈曲雅丽得知消息，又急又气，本就还在休养的她，索性让医生把她和舅舅安排在了同一个双人病房。老艾啊，你可得挺住！舅妈坐在自己病床上，看着隔壁床上脸色依旧不太好的舅舅，又是心疼又是埋怨。为了那种白眼狼气坏身子，不值当。舅妈这段时间调养得不错，精神好了很多。看着舅舅病倒，她反倒振作起来，强撑着身体，给舅舅倒水、擦脸，喂他吃药。舅舅看着舅妈忙碌的身影，又看看守在床边的我，布满红血丝的眼睛里充满了愧疚和疲惫，哑着嗓子说：“哎，这事都怪我。当时我就不想让你嫁给杨健，总觉得这小子莫憋好屁。舅舅，是我咎由自取。”我握住他有些冰凉的手：“您和舅妈好好的，比什么都重要。为了减轻舅妈的负担，也确保两位老人得到最好的照顾，我立刻通过可靠的管道，给他们一人请了一个经验丰富的专业护工。钱，现在对我来说不是问题。杨健去非洲这几个月，每月雷打不动给我转2万生活费。之前为了维持表面平和，也为了攒点钱，我一直没怎么动。查了查账户，属于他会来的钱还剩下15万整。赵叔叔早就提醒过我，小璇，离婚诉讼期间，对于明显属于对方来源的财产，在合理范围内进行处置，比如用于孩子抚养、必要生活开支、偿还合理债务等，是常见的做法。关键是要保留好所有凭证，证明用途的正当性。这15万，我花得毫不犹豫，也花得明明白白。我首先去了一家信誉良好的大型保险公司，给朵朵购买了一份10年期的成长教育金保险，年缴保费10万，一次性趸交。厚厚的保险合同和缴费凭证被我仔细收好。接着，我又去了市里最大的金店，精心挑选了一套价值5万块的金首饰、项链、手链、耳钉，款式简洁大方，发票和保证单同样妥善保管。至于我自己婚前工作攒下的积蓄和舅舅舅妈私下补贴我的钱，我已分批转到了舅妈的账户上。不仅如此，我还郑重其事地给舅妈手写了一张150万的欠条，签上名字，按了手印，欠款事由写得清清楚楚，用于共同购置婚房及偿还部分房贷。150万，正是赵叔叔初步评估的我们那套还没还完贷款的婚房目前的市场价值。做好了这一切，我心里反而异常平静。风暴将至，我已备好盾牌。接下来的日子，我一边照顾住院的舅舅舅妈，
一边有条不紊地整理着私家侦探提供的所有证据，静静等待着杨健的归来，以及那场必然到来的离婚战争。第3天下午，我正在医院住院部1楼的大堂缴费窗口，给舅舅舅妈续缴护工费用。一个身影猛地冲到我面前，是婆婆张焕梅。她脸色蜡黄，眼袋浮肿，显然这几天过得极其煎熬。她看我的眼神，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她一句话莫说，直接将一个鼓鼓囊囊的牛皮纸大信封狠狠摔在我怀里，力道之大，撞得我胸口生疼。糟温的烂心肝玩意儿，拿好你的破烂！他尖利的声音在大堂里显得格外刺耳，引得周围的人纷纷侧目。拿着去买棺材吧，你这种黑心烂肺的东西，早晚出门让车撞死。天打雷劈，污言秽语如同肮脏的泥浆，劈头盖脸地朝我泼来。我面膜表情，仿佛没听到他的咒骂，只是冷静地打开信封，里面正是我被偷走的那些金首饰，我的3金，舅妈送我的那套朵朵的金锁、金镯子、金豆豆，还有用皮筋捆好的2沓现金。我快速清点了一下，首饰看起来都在，钱数也对。清点完毕，我将信封拉好，拿在手里。婆婆的辱骂还在持续升级，内容无非围绕2点，我心狠手辣，逼得她上吊，还有就是我没用的肚子，连个带把的都生不出来，只配生赔钱货。她越骂越激动，唾沫星子几乎喷到我脸上，手指都快戳到我鼻尖，仿佛要将这1个月来积压的怨毒和恐惧，通过最恶毒的语言全部倾泻出来。周围排队缴费，路过的人纷纷驻足，指指点点，议论纷纷。婆婆见状，骂得更起劲了，仿佛自己站在了道德的制高点上。然而，骂着骂着，她亢奋的声音突然卡了一下壳，因为她发现，我非但没有像她预想的那样惊慌失措、羞愧难当或者愤怒回击，反而嘴角勾起了一抹极其冰冷，甚至带着点嘲讽的笑意。她困惑地停了下来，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瞪着我，似乎不明白我为什么还能笑出来。就在她停歇的这半秒空档，我平静地掏出手机，解锁拨号，将荧幕展示给她看，上面清晰地显示着1103个数字。同时，我对着话筒清晰地说道：喂，110吗？我要报警。地点是市第1人民医院住院部1楼大厅。有人正在公共场所对我进行持续的、极其恶毒的辱骂和人身攻击，对我造成了严重的名誉损害和精神伤害。整个过程，我已经用随身携带的运动摄像机进行了全程录影取证，请你们尽快出警处理。是的，运动相机。在接到婆婆电话说送东西来时，我就预料到不会太平。一个火柴盒大小的运动相机，早已被我别在了胸前的衣襟内侧，镜头透过纽扣缝隙，无声地记录着一切，从他冲过来摔信封，到那不堪入耳的辱骂，每一个画面，每一句恶毒的话语，都被清晰地捕捉下来。婆婆张焕梅的脸瞬间褪尽了最后一丝血色，变得惨白如纸。她惊恐地看着我胸前那不起眼的小黑扣子，又看看我手中正在通话的手机，嘴唇哆嗦着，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了。远景来得很快，看了我提供的视频证据，那清晰的声音和婆婆狰狞的表情极具冲击力。又简单询问了现场几个目击者后，带队的警官眉头紧锁，直接对婆婆说：张焕梅是吧？你涉嫌在公共场所公然辱骂他人，情节恶劣，根据治安管理处罚法，我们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带走。在婆婆杀猪般的哭嚎和挣扎中，冰冷的手铐咔嗒一声锁住了她的手腕。她被2名员警架着，在一片惊愕的目光中带离了医院大厅。婆婆被拘留的消息
像长了翅膀一样飞回了乡下。公公杨大壮坐不住了，第二天就风风火火地冲到了医院。他直接堵在了住院部楼下，一看到我出来，就指着我的鼻子破口大骂，用的词比他老婆更脏更下流，骂我是扫把星、丧门星、克夫的贱货，骂我设计陷害他老婆，骂我不得好死。周围迅速围拢了一群人，公公现有人围观，骂得更起劲，仿佛这样就能替他老婆伸冤，挽回他们老杨家的脸面。我静静地站着，任由那些污言秽语砸过来，脸上没有任何表情，只是手一直放在外套内侧的口袋里，等他骂得气喘吁吁，稍微停顿换气的时候，我再次掏出了手机，重复了昨天的动作。喂，110吗？还是市医院住院部楼下？又有人在公共场所对我进行持续的、极其恶劣的辱骂和人身攻击，内容比昨天更不堪。我已全程录影取证。对，还是我报的警。公公杨大壮脸上的愤怒瞬间僵住，转而变成和婆婆如出一辙的惊恐。他想冲过来抢我的手机，被旁边几个看不过眼的男家属拦住了。远警再次迅速赶到，同样的流程，同样的结果。在确凿的视频证据面前，公公杨大壮也被戴上手铐，送进了拘留所。短短2天，杨家老两口在同一个地方，以同样的方式，双双进去了。就在我以为能暂时喘口气，专心照顾舅舅舅妈时，一个陌生的电话打了进来。对方自称是都市晚报的记者，姓陈，江小璇女士您好，冒昧打扰，我们关注到您和您婆家的一些纠纷，特别是您婆婆张焕梅女士在乡里的一些说法，引起了很大争议。我们想了解一下您的说法，做一个客观的报道，您看方便接受一下采访吗？我的说法，婆婆在乡里的说法，我心头一凛，立刻警觉起来。陈记者，我不太明白您的意思，我婆婆在乡里说了什么？陈记者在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下，似乎有些意外。您还不知道吗？张焕梅女士回到乡里后，向很多乡亲哭诉，说您在城里如何不孝敬她，如何诬陷她偷东西，如何逼得她上吊自杀未遂，还提到您坐月子时极其挑剔，一个月吃了500只鸡，却只吃鸡翅膀中间那一点点肉，浪费成性。他如何辛苦伺候，却反被诬陷。他在乡里是出了名的大善人，很多乡亲都相信了他的话，对您评价很不好。陈记者顿了读，继续说道，我们报社之前收到过一份匿名的爆料，内容大致如此，还附了一些看似您在月子期间挑3拣4的证据，以及您婆婆在医院的照片。我们觉得事情有疑点，没有采用，但没想到昨天有一家本地小报和几个网络公众号转载了一篇来源不明的文章，标题非常耸动，比如现代恶习实录，逼婆婆上吊，月旦500鸡只食翅中之类的。现在网上和您婆家当地对您的负面舆论已经发酵开了，我们觉得您应该有发声的权利。陈记者的话像一盆冰水从我头顶浇下，瞬间寒彻骨髓。原来如此，难怪婆婆在医院时那模有恃无恐的表演上吊，难怪她要在满月宴上当着那模多人面污蔑我嘴叼只吃翅中，难怪她要给社区邻居送鸡并造谣我挑嘴浪费。这一切都是为了彻底搞臭我。那篇报道，那些转载，我几乎可以想象里面的内容会是如何的歪曲和恶毒。我，江小璇，一个刚刚经历生育之痛，遭遇至亲背叛，努力想保护自己和女儿的女人，在她精心策划的舆论攻势下，一夜之间竟成了十里八乡乃至网络上恶媳妇的代名词，一个逼死婆婆、骄奢淫逸、虐待老人的恶魔。握着电话的手
因为极致的愤怒和冰冷而微微颤抖。但这一次，我没有流泪。张焕梅，你以为躲在谣言后面，利用乡情和舆论，就能让我万劫不复，就能掩盖你的偷窃、你的虐待、你和你儿子卑劣的骗局？你和你儿子，还有那些推波助澜的帮凶，都大错特错了。我对着电话，声音平静的可怕。陈记者，谢谢您告知我这些。采访，我接受，不过，不是现在，我需要一点时间准备。等我准备好了，我会联系您。到时候，我给您看的，将不仅仅是我的说法。挂断电话，我站在医院的走廊里，窗外阳光刺眼。13杨健回来了，带着一身自以为是的戾气和晒得黝黑的皮肤。他没有回家，直接住进了酒店。通过律师通知我，离婚案3日后开庭。这3日，我没有丝毫慌乱。网络上关于饕餮产妇、黄鼠狼妈妈的辱骂浪潮愈演愈烈。我趁势开通了几个主流社交媒体账号，简介只有冰冷的一句：真相法庭线。账号开通不到24小时，粉丝数如同被诅咒般疯狂飙升到80多万。点开评论区，触目惊心，没见过这么恶毒的儿媳妇，吃500只鸡，你配当妈吗？婆婆伺候月子多辛苦，你还诬陷她偷东西，良心被狗吃了，生不出儿子的赔钱货，还这么嚣张，就该净身出户滚蛋。支持杨健，赶紧甩掉这个毒妇。同为儿媳，我都替你婆婆心寒。月子里吃500只鸡，只吃翅中，你咋不上天？字字诛心，句句淬毒。大部分都是当婆婆、当公公的人，也有一些被舆论裹挟、代入感极强的年轻儿媳。他们挥舞着道德大棒，站在张焕梅精心编织的受害者高地上，对我进行着最恶毒的审判。我一条都没有回复，一条都没有删除，只是默默地将这些汹涌的恶意，连同那些不堪入目的私信截图，分类保存。这些都将成为对方恶意引导舆论对我进行网络暴力的证据。开庭那天，阳光刺眼，我穿着简洁利落的套装，抱着安静依偎在我怀里的朵朵，在赵叔叔和舅舅舅妈的陪同下，走进了庄严肃穆的法庭。旁听席坐满了人，有闻讯赶来的记者，有好奇的市民，还有一些眼神不善，显然是杨健或他父母请来助威的亲朋。法庭正前方架设着多台摄像机，这是我特别申请的庭审直播。既然你们要把事情闹大，闹得人尽皆知，那我就把舞台彻底照亮，让所有人看看真相到底如何。杨健看到我进来，眼神里充满了毫不掩饰的厌恶和得意。他似乎笃定，在舆论的滔天巨浪和我恶名昭著的形象面前，这场官司他赢定了。庭审开始，法官宣布案由：江小璇杨健离婚纠纷案。杨健的代理律师率先发难，语气激昂，充满了受害者家属的悲愤。诸法官，各位旁听的朋友，我的当事人杨健先生，长期在海外为国家建设贡献力量，却万万没想到，后院起火。他的妻子江小璇女士，在月子期间，对我当事人的母亲，一位善良朴实的农村老人张焕梅女士，进行了令人发指的虐待和精神摧残。律师出示了几张列印出来的照片，一张是婆婆张焕梅躺在医院病床上虚弱流泪的照片，另一张是我在县医院缴费大厅，婆婆悲愤地将信封摔给我的抓拍，还刻意避开了她辱骂我的狰狞表情。不仅如此，律师提高音量，在张焕梅女士因不堪忍受虐待和精神崩溃，选择上吊自杀未遂后，江小璇女士非但没有丝毫悔意和关心，反而追到医院，继续对她进行逼迫和刺激。请看这段视频。法庭的大荧幕上，
播放了一段经过剪辑、断章取义的手机录影。画面里是我在医院缴费大厅的身影，婆婆冲过来摔信封，只截取了摔的动作和我冷漠接住的画面，以及后来远景带走婆婆时她无助哭喊的片段。视频故意模糊了时间线，营造出是我追到医院找事的假象。视频一播完，旁听席立刻响起一阵压抑的议论声，不少人看向我的目光充满了鄙夷，直播弹幕更是瞬间爆炸。太恶毒了，婆婆都这样了还去刺激，果然是个狠角色，逼人上吊还追着打，这种女人不配当妈。支持净身出户。杨健在被告席上，嘴角勾起一丝阴冷的笑意，挑衅地看着我，仿佛在说，看吧，你斗不过我。轮到我的代理律师赵叔叔发言了，他神色平静，甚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嘲讽。他没有立刻反驳对方关于医院找事的指控，而是沉稳地走到法庭中央。朱法官，对方律师展示的视频经过恶意剪辑、断章取义，完全扭曲了事实真相。稍后我方会出示完整、连贯、带录音的现场视频证据，还原事情全貌。现在，我想请法庭和所有人先关注本案的核心问题之一——巨额财产的非法侵占问题。赵叔叔的声音不高，却带着一种穿透人心的力量。他操作电脑，法庭的大荧幕切换了画面。首先是关于原告江小璇女士在月子期间丢失的价值超过10万的金首饰及2万元现金的去向问题。赵叔叔点击播放键，一段清晰的电话录音在法庭里响起，正是那天杨健在电话里对我坦白的录音。杨健的声音：你那些3金，我妈想着都是乡里乡亲，你平时又不带，放着也是放着，就先借给陈大娘，肯定还啊。舅妈送我的那套，我妈她看着漂亮，就想借着戴几天。钱，我妈是怕你年轻，花钱大手大脚，帮你收起来保管了，替你存着呢。随即，我的声音清晰地响起：3天内还首饰现金。我录音了，录音播放完毕。法庭一片死寂，杨健脸上的得意瞬间凝固，偷偷录的不能当证据，对吧，法官？直播弹幕瞬间反转，卧槽，惊天大瓜，婆婆真偷了。杨健亲口承认是偷录的，那肯定是真的，这录音铁证如山啊。刚骂早了，我脸疼。赵叔叔没有停顿，继续操作。那么张焕梅女士是如何在月子里辛苦伺候原告，以至于需要拿走价值12万财物保管的呢？请看下一组证据。荧幕上出现了清晰的机场监控录影，婆婆张焕梅每天早晚各一次，提着装满活鸡的编织袋离开机场，时间、日期、次数、每次数量清晰标注。接着是菜市场的监控，婆婆与摊主交易、卖鸡、收钱，交易记录影本被放大显示，累计400只。这400只鸡是原告舅舅无偿提供给原告月子里补身体的，但其中400只被张焕梅女士私自售卖获利。赵叔叔的声音冰冷，画面再切，是私家侦探走访社区邻居的记录，哪栋楼、哪户人家、哪个人收到几只鸡，具体日期，一张详细的清单罗列出来，总计91只。这91只鸡被张焕梅女士以儿媳挑嘴不吃、扔掉可惜的名义，赠送给社区邻居，为自己博取善良、节俭的美名，同时给原告江小璇女士打上了挑剔、浪费的标签。赵叔叔最后展示了一张总结表格，根据机场提货记录和去向统计，原告江小璇女士在27天的月子里，实际消耗的鸡数量为9只，平均3天1只。这与张焕梅女士在满月宴上宣称的一次需用10几只鸡翅中熬汤
1个月吃掉500只鸡的谎言，形成鲜明对比。轰！整个法庭，包括旁听席和观看直播的所有人，仿佛被投入了一颗震撼弹。真相的冲击力是如此巨大，直播弹幕彻底疯了，如同海啸般刷屏。9只 vs 500只，我裂开了。合住这恶媳妇月子里只吃了9只鸡，还被说吃了500只。卧槽，这婆婆是影后啊！奥斯卡都欠她10座小金人。我的妈呀！反转来得太快，我刚才骂了什么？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们眼瞎心盲，被当枪使了。饕餮产妇，黄鼠狼妈妈，我们才是最大的笑话。给江小璇道歉，道歉+1，道歉+10086，满屏的对不起和道歉，瞬间淹没了之前的辱骂。舆论的天平在如山铁证面前轰然倒转。杨健坐在被告席上，脸色惨白如纸，额头渗出细密的冷汗。然而赵叔叔的攻势才刚刚开始，他扶了扶眼镜，目光锐利地扫向面如死灰的杨健。朱法官，关于本案核心财产婚房的问题，被告杨健声称该房产系其母张焕梅出资购买，并已过户至其母名下，但事实是该房产的首付款50万元人民币并非张焕梅所有，而是原告舅舅艾青松先生出于对原告的关爱和对被告当时困境的同情，出借给被告杨健的。赵叔叔出示了银行转账凭证，清晰的50万从艾青松账户转入杨健账户，时间正是购房前夕。接着是杨健与舅舅艾青松的微信聊天记录截图。杨健，舅舅，救命啊！我妈那50万被我炒股套死了，拿不出首付，璇肯定跟我分手，求您借我周转一下，股票一解套我立马还您，千万别告诉璇，求您了。几个月后，舅舅，小杨，股票怎么样了？那钱？杨健，舅舅，别提了，大盘跌惨了，还套着呢，再等等，解套了第一时间还您。然而赵叔叔的声音陡然提高，带着雷霆般的质问。经我方调查，被告杨健名下的股票账户在借款期间及之后相当长一段时间内根本没有50万资金的交易记录，该账户目前余额为0。荧幕上赫然是证券公司出具的杨健股票账户资产证明，余额0.00元。交易流水显示，从未有过50万级别的入金操作。也就是说，赵叔叔一字一读，声音响彻法庭。被告杨健以虚假的股市套牢为由，骗取原告舅舅艾青松50万元借款用于购房首付，事后不但不积极偿还，反而伪造事实，将出资人功劳据为其母所有，并在原告不知情的情况下，通过非法手段将夫妻共同财产转移至其母张焕梅名下，这是彻头彻尾的欺诈和非法侵占。哗！法庭彻底炸了，旁听席一片哗然，记者们疯狂按动快门，直播弹幕更是掀起了滔天巨浪。卧槽！骗婚骗钱，50万首付是借的，还骗舅舅，还骗老婆说是他妈的钱，股票账户是0，根本没套住。钱呢？被他吞了。人渣，极品人渣，一家子都是骗子，吸血鬼。之前骂江小璇的都给老子出来道歉，对不起江小璇，我们错了，你是真惨。支持江小璇，告死这渣男全家。净身出户，该净身出户的是他杨健。在如山铁证和舆论彻底反转的滔天巨浪下，杨健还试图做最后的挣扎。够了，说破天去。他恶狠狠地指向我怀里的朵朵，这个赔钱货丫头片子，老子不要，爱跟谁跟谁，但是房子，他几乎是咆哮出来。
带着一种孤注一掷的疯狂。那房子是我妈的，房产证上白纸黑字写着张焕梅。江小璇，你休想拿走，那是我们老杨家的。他的咆哮在庄严肃穆的法庭里显得格外刺耳和无力，旁听席上传来清晰的嘘声，直播弹幕更是刷满了无耻、人渣的字样。赵叔叔脸上没有任何意外，甚至浮现出一丝笑意。他从容地站起身，走到书记员身边，示意再次切换大荧幕。朱法官，各位，关于房产证的问题。赵叔叔的声音沉稳有力，带着一种掌控全局的自信。被告杨建为了非法侵占夫妻共同财产，可谓煞费苦心。他无法让原告本人到场签字过户，便想出了一个极其卑劣的手段。他花钱找了一个与原告江小璇女士外貌有几分相似的女人，伪造了原告的身份证件，并让该女子冒充原告，前往房产交易中心办理了过户手续，将房产非法转移至其母张焕梅名下。荧幕上赫然出现了几份档和监控截图，伪造的身份证影本，头像被替换。房产交易中心门口的监控，一个穿着打扮和化妆刻意模仿我的年轻女子，在杨建的陪同下进入交易中心内部的签字录影，女子在工作人员面前模仿我的签名，以及最关键的一份档，赵叔叔对房产交易中心相关经办人员提起的刑事附带民事诉讼的立案通知书，起诉他们怠忽职守，未能严格核实身份，导致非法过户发生。我方已正式起诉所有涉事经办人员，因此这份通过欺诈和非法手段获得的房产证自始无效。赵叔叔的声音如同法官的法锤，重重敲下，并且被告杨建的这一系列行为，包括骗取借款、非法转移巨额夫妻共同财产，已构成严重过错。根据婚姻法及相关司法解释，在分割夫妻共同财产时，应当对其少分或不分。杨建脸色瞬间由铁青转为惨白，他指着荧幕，嘴唇哆嗦着，还想狡辩，你胡说，那就是江小璇，是他自己同意过户的，是吗？赵叔叔冷笑一声，对着法官道，朱法官，我方请求传唤证人，一个穿着朴素、面容憔悴，但眉眼间确实与我略有几分相似的年轻女孩，怯生生地走上了证人席。她不敢看杨建那双几乎要喷火的眼睛，低着头，声音带着哭腔，法官，我叫林小雨，是杨建，他通过一个中介找到我，他给了我2000块钱，说只需要我拿着他给的身份证去签几个字，很简单。他说他老婆跟他闹矛盾，不肯出面办手续，事成之后还有钱。我当时在读博士，家里困难，一时糊涂就答应了。我不知道这是犯法的啊。现在事情闹大了，学校因为我涉及刑事犯罪，把我开除了，我的前途，我的一生都被他毁了。林小雨泣不成声，悔恨的泪水汹涌而出。眼见房子彻底无望，杨建像输红了眼的赌徒，抓住最后一根稻草，好，房子我不要了，那存款呢？江小璇手里还有钱，我知道，杨建每月给他2万，他肯定存了80多万，那是夫妻共同财产，必须分我一半。这一次，我和赵叔叔同时笑了。赵叔叔不慌不忙，从厚厚的档袋里抽出了最后一份杀手锏，他高举着一张手写的、字迹清晰、签名和手印俱全的欠条，展示给法官、对方律师以及所有镜头。被告所说的存款，很遗憾，并不存在。原告江小璇女士名下的资金，已用于合理开支及偿还夫妻共同债务。请看，这是原告江小璇女士向其舅妈曲雅丽女士出具的
金额为150万元人民币的借条。借款事由明确写明，用于夫妻共同购置婚房及偿还部分房贷。借款时间在婚姻存续期间。赵叔叔将欠条影本递交给法官，同时出示了舅妈曲雅丽的银行流水，显示在借款时间点前后，有大额资金正是我之前转移的存款汇入他的账户作为还款凭证，虽未完全还清，但已形成债务关系。整个过程时间线清晰，手续完备。根据法律规定，夫妻关系存续期间，一方为家庭共同生活所负的债务属于夫妻共同债务。这150万债务正是基于购买夫妻共同居住的婚房而产生，完全合法有效。赵叔叔的声音如同宣判，因此原告江小璇女士名下并无被告臆想的80多万存款，相反，夫妻双方共同背负着对曲雅丽女士的150万债务。被告杨建作为共同债务人，需要承担一半，即75万元的还款责任。釜底抽薪，杨建和他那早已目瞪口呆的律师，看着那张白纸黑字、红手印刺眼的欠条，彻底哑火了。他们低声快速交谈了几句，律师无奈地摇头。杨建最后一丝力气也被抽干，整个人像一滩烂泥瘫在椅子上。法官敲响法锤，庄严宣判。本庭宣判：一、准予原告江小璇与被告杨建离婚；二、婚生女杨朵朵化名由原告江小璇抚养，被告杨建每月支付抚养费2200元，按标准计算。三、位于某某路某某号某某市的房产原登记在张焕梅名下，因非法过户无效，恢复为夫妻共同财产。鉴于被告杨建存在严重过错、欺诈、非法转移财产，且该房产首付系原告亲属借款形成夫妻共同债务，故该房产判归原告江小璇所有，由原告负责偿还剩余银行贷款及承担相应夫妻共同债务份额。四、夫妻共同存款已用于偿还共同债务，无其他共同财产分割。被告杨建需承担夫妻共同债务75万元。净身出户，杨建曾经的狂言，此刻成了对他自己最精准的判决。庭审结束，直播关闭，但风暴并未平息。就在杨建失魂落魄地被法警带离法庭时，我再次走向法官席，在赵叔叔的陪同下，递交了一份早已准备好的起诉书，针对张焕梅捏造事实、散布谣言、严重侵害我名誉权的刑事自诉状。刚刚因治安拘留期满被放出来的婆婆张焕梅，还没来得及喘口气，就在家门口被拿着逮捕证的员警再次带走。这一次，等待她的不再是几天的拘留，在确凿的造谣证据、网络传播记录、乡里证人证言、恶意剪辑的视频和巨大的社会恶劣影响面前，法院最终以诽谤罪、寻衅滋事罪数罪并罚，判处张焕梅有期徒刑3年6个月。而杨建这场全民围观的庭审直播，让他彻底社会性死亡。他引以为傲的非洲援建专案，以个人品行严重不端、影响恶劣为由，第一时间开除了他。昔日的同事、朋友、同学纷纷在社交媒体上与他划清界限，拉黑删除，更有许多人直接联系我，表达歉意和支持。他试图在找工作，但骗婚骗钱、虐待妻女、算计越家的标签如同烙印，没有任何一家正经公司愿意录用他。关于张焕梅的黑历史也被深挖出来，他如何长期在乡里扮演大善人，实则暗中挑拨邻里关系，坐收渔利，如何将别人家的功劳，比如谁家孩子考上大学，揽到自己头上，说是他祈福的结果，如何经常性的慷他人之慨，比如拿舅舅的鸡送人，为自己博取名声，桩桩件件，细节详实。杨家在当地彻底沦为笑柄和反面教材，声名狼藉。3年后，
我已不再是那个月子里瘦骨嶙峋、人人欺凌的江小璇。舅舅的身体康复后，逐渐将名下的大部分生意交到我手中打理。在舅妈的悉心指导和赵叔叔的保驾护航下，我将这些产业经营得井井有条，甚至开拓了新的市场。朵朵在霞姐和舅舅舅妈的疼爱下，健康活泼地成长着，成了大家的开心果。偶尔会有关于杨家的零星消息传来，张焕梅在监狱里依旧改不了她那套虚伪做派，试图在女囚中扮演老大姐、善心人。可惜监狱不是她熟悉的乡村，这里的人更信奉实力和真实。一次她故技重施，试图诬陷、欺压一个沉默寡言的新人，想树立威信，却没想到那个新人是个真正的狠角色，手上是有人命的。在一次放风冲突中，当张焕梅再次试图用道德绑架和我是为你好那套控制对方时，被彻底激怒的女囚用磨尖的牙刷柄狠狠刺穿了她的喉咙。张焕梅，这个演了一辈子善人的影后，最终死在了她最擅长的剧本里。因为狱中杀人，那名女囚被加判无期，而张焕梅的生命永远定格在了监狱冰冷的水泥地上。据说她死前，那个女囚只冷冷地说了一句：“我最恨你这种假好人。”公公杨大壮在张焕梅入狱、杨建彻底废掉后，精神恍惚，一次醉酒后，他从自家破败的院墙上摔了下来。这次是真的，结结实实地摔断了腿。由于无人及时照料和妥善治疗，伤口感染恶化，最终落下了终身残疾，只能依靠拐杖和低保艰难度日。至于杨建，失去工作、背负债务、声名狼藉的他，试图酗酒麻痹自己，精神渐渐变得恍惚失常。有人看见他在垃圾堆里翻找食物，对着空气咒骂；有人看见他在寒冬里裹着破毯子，蜷缩在天桥下瑟瑟发抖。在一个风雪交加的冬夜，这个曾经意气风发、满口谎言，最终众叛亲离的男人，被巡逻的远警发现冻僵在一条背街小巷的角落里，早已没有了呼吸。路灯昏黄的光映着他脸上凝固的不知是痛苦还是解脱的表情。风雪依旧，仿佛要掩埋掉所有不堪的过往。城市的一隅，温暖的房间里，我放下手中的财务报表，走到窗边。楼下花园里，霞姐正陪住蹒跚学步的朵朵玩耍，舅舅舅妈坐在长椅上，笑看着他们。阳光透过玻璃，暖洋洋地洒在身上。过去的一切，爱恨情仇、算计背叛，如同窗外渐渐消融的冰雪，心声已然在握。今天的时光书房之旅到这里就暂告一段落了。下一期我们会带着新的时光之书与你相遇，可能是关于老上海的弄堂故事，也可能是藏在经典名著里的岁月细节。记得常回来看看，时光书房永远在这里，陪你在文字里与时光温柔相拥。咱们下期见。